纪也不小了。你怎么还没有从？没有女人不务。你确定这份工作是你个当妈的做不了吗？你非要在那个大城市？你都三十了。你说你就认命。三十岁，真的就会不一样。我要是把这孩子生下来，能有多糟糕？养比生难多了。你连自己都弄不明白，你怎么当妈呀？为了创业，你们全家举债。你要把咱们家二次抵押给银行吗？从我想做茶勺起，你说过一句鼓励的话吗？看来你们这种做服务性行业的人都很难放低姿态来迎合男人呢。我想要谈个正常的恋爱，稳定的关系。我不会结婚的。不是有钱什么事都能办得成的。你为什么总是这么咄咄逼人？这种得不到尊重和平等的感情，我碰都不想碰。你才三十岁，怕什么？